开车上路，我们车轮上的这6种致命异响，如果你不及时处理，那么只会麻烦不断。别说新手，很多老司机都不知道。开车上路哈，除了我们的刹车故障、油门故障，我们车轮上的这些故障也非常的危险。第一种是啪嗒声，我们的车轮转一圈响一下，像有东西敲击路面的声音。我们的车速越快哈，咱们的这个节奏也就越响。这个时候哈，大家停车看一下，如果是车轮卡了石子，那么我们挑出来也就不会有响应声了。如果是有钉子扎进了轮胎，如果是市区哈胎压可以的情况，那么我们慢速开到修理厂进行补轮或者是更换都可以。第二种声音，那么就是呲啦声，不踩刹车的时候不是很明显，但是只要一踩刹车哈，咱们的这个呲啦声特别的重。一般这种声音哈都是我们的刹车片变薄了。如果我们的刹车片低3毫米，那么建议哈及时到维修厂去更换。第三种，那么就是开车时听见咯隆咯隆的声音，就像哈老是过咱们的这个减速带的这种声音哈。那么听到这种声音哈，很有可能是我们的轮胎不平，而且我们的轮胎可能掉了一大块，这种情况哈就会出现咱们的这种声音，一定要及时的更换我们的轮胎。第四就是夏季开车的时候，明显感觉哈我们的这个轮胎的噪音要比平时的大，那么这个时候哈很有可能就是我们的轮胎胎压过高。大家可以看一下自己的轮胎胎压是多少，如果高了，那么我们适当的放一点咱们的这个胎压上的气也是可以降低咱们的胎噪的。第5点，一走一停的时候听见有明显的咣当声，或者说在加速啊，或者是在打方向盘的时候哈都有明显的响声。有的时候啊，你还感觉到咱们的这一个车轮有点难操控。出现这种情况，很有可能是我们的螺旋没有拧紧，或者是松了，尽快去咱们的这一个维修厂更换咱们的螺旋。如果是损坏，那么进行更换；如果是松了，那么我们拧紧就可以。第6点哈，出现嗡嗡的响声，而且车速越快，咱们的这个响声越大，或者是节奏越快。那么这种情况哈，一般就是我们的这个车辆的轴承坏了。如果出现这种响声啊，建议尽快到维修店维修咱们的轴承，防止因为轴承而影响到我们的车身或者是车轴。我这个每天分享汽车知识，